9吧。好，不，哦，主笔不在横笔啊，主笔不在横笔，那中间多一点点，先垂下来。那下面的笔顺这里先啊，翘起来。那这边再撇过来，好，再带过来，推往11点钟方向挑，好，再上去，带下来。下面竖笔大概都会下面会稍微比较重一点了，那这边再压下去。那燕尾在这个地方，那这地方也有另外一个概念，就是说横笔完了以后，这里过来，好，这里过来，那直接带过来。那这里再挑，这里再压下来，再写竖。那有另外一个写法是，竖笔完成以后，这里挑，好像在写水一样。我这边再过来，啊，好像在写水的笔顺一样。那一般我还是习惯上面完成，再完成下面的。好，灯的部分呢，记得它这个地方不小心就出现双飞燕，啊，因为上面这个地方可以做燕尾。这个地方也可以做燕尾，那一般可能我们会以这边为主，但在朝选来讲，它以下面的长横笔，那这个地方以长横笔的话，大家都要注意啊，哈，加一下，好，三等份，划分成三等份，上三分之一，这个地方要特别去留意，这边收尾就靠挺夹爱的话，不要把它拉得太高，避免变成燕尾的一个情形。好，空间，那这边上去。那这边你们可以发现一个状况哦，它大概如果说横笔写这样子的，那中间在横笔的，大概左边连住，右边不连住，好，包含之前的也大概都如此，好，大概都如此。那空间抓好，这里上去，好样。那这里一二三，三个空间把它做一样就好了。好，再来均，哦，这个均它把它整个横笔。把它打平，上次我们第一个它是斜下来的，它是这样斜下来，有慢慢的放射状，那这边它把它打平，好，直接拉下来，那横笔我也凸出来一点点就好了，一样，这里一样是斜出来的哈，好，接好，那这里一样推出去，上去软，好，往上扬，提风十一点钟方向起来，那这个地方过来一点点上去，直的就好了。空间，这个距离空间，这个距离空间是赶快了，再一关，盖差不多了，直接拉下来，现在关了，这两个空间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来这个笔顺哪边先写，撇或者横折？好，横折先写哦，这里过去，弧度停住，拉下来停住。那这边直接绕个弧度拐的话，好，下来停住，挑起来，那一样分成三分之一，好，从三分之一的地方推出去，挑起来。好，再来明，我们上次有讲过门字哈，那门字的部分来讲，我们以前是这里会翘得很严重出去，那这里它是微微的，好像一个柳叶的一个感觉，哦，比较偏向左侧，那这里空间把它等分好就好了。好，这地方，那这里的宽度不对称，哦，这里宽度不对称，拉下来，好，一样对应，一样以这里为中心，软，好，带过来一半的位置，这里推斜推出去就可以了，哦，这里直接这边交叉软的话。交接还是在中间，哦，交接还是在中间，那这里会微微带这样子，这里还是最低的。好，这个进，好，密字边上次有讲过压带下来，那这里再压一下就可以了，这里对拉过来停住，斜上去，这里点一下就可以了，粘在这里，粘在下面都可以。好，这里下来，那这里直接推出去，那这里对应下来，好，这个角度这一管，那这里应该是两个丝，它变成两个口，框干了后的话，那这个地方停住起来，这里再写进来，这北，好，那以这里对应上去下来，比它低一点点，
它的位置折回来，好，收。那这里再把门关好，微微斜下来，好，微微斜下来。好，伸，面这边赶快，好，车一样右转，折回来。那这里拉长，跟它差不多，再挑回来，稳住。好，一样，这里带下来。好，一样，这个转折点推出去一点点就可以了。那一样在这个位置上去，空间抓好就好了。好，空间抓好就好了。这个位置带过来，那拉过来，直接压下来，那里面等分。好，直接上去，侧压地板，等高没关系哈。啊，这边再斜一下，好支，来这里。压一下，这里再压一下，好，直接侧往上扬带弧度，好，垂下来，停住，起来，再往下压，停住，提起来就好了。这地方它是永远都是降弧度，好，往上逆时针方向带下来。好，图的部分，双人旁就是这样子啊，双人旁的部分就是这样子，一个水滴点，那这里平过来，停住，起就好了，上去。推出去，那这里可以回收，可以上跳或急刹车拉回都 OK。这个缝隙直接拐，好，粗的，下面细的，那推过来。那这里一、二，中间再带过来，一样，跟这里一样的状况，带过来，停住，好，侧压溜起来，直接下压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地方我可以比较洒脱哈。镰刀拉起来就好了，好，就直接这样下去拉起来，一个大镰刀的感觉就可以了。好，用一个布，好，一样横笔不做竹笔哈，布的竹笔还是在平啊。那这个地方我们用另外一个方式来写，好，那这里上去或撇下来都 OK， 过来推上去，那这里直接下压一下就好了。来记。右边的结构特别去留意，那这边三点水它的都固定这样子拉长，这里斜上去，这里再斜一点点，空间等分就可以了。光笔软，好，那这里弯，中轴线聊好的话，对对啊的话，啊这个地方画个三角形或这一笔画可以把它拉长，也 OK， 或直接就弄一个三角形。啊，这里也是一样，这样子过去，这里拉长，嗯，好，那这个因为它是正常是这样子，啊，这里变成这样子，这里出去，啊，这个地方变成这样子，那这样子过去，这里拉长出去也 OK， 拉下来，好，那位置上去，微微弧度一样，这个位置大概在中间的位置哈，上去，好，那里面短短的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说我们要做燕尾的话，这个地方可以把它拉长当燕尾。好，它把它当成月啊。那如果说我们写斋，斋的话，下面这边就加一下三个点。啊，这个两横三横都 OK， 因为我们正常是只有两横而已。嗯。好，两横三横都 OK。好，自己开哦。哦，里面的部分它把它写成井了。啊，这边就我刚刚讲的，我们之前门的部分这边都翘出去的，好，那这边再带过来，好，一样，这边拉过来，那这里是微微有点这样带弧度软，好，这边再关门起来就可以了。那这里是柄的下面结构，那把它写成井啊、哦，那这里燕尾，它这边做燕尾，好，那一般来讲，我们在里面的结构比较。被框住的横笔比较少做燕尾啦，那他这边还是有做，我们还是一样把它做，当然可以做，但是在朝鲜里面，这个好像这个是他第一个在外框结构里面的内部的结构做燕尾的，哦，之前都没有，哦，像闽这边他也不做，有没有？嗯，哦，那这边直接上去，三等分就好了哈，三等分就好了，直接下来，微微突出去，一等分、两等分、三等分。而且小块看单子挂，这边拿来一个斜面下来就可以了。
看看而已。啊，那没地铁。然后是啊，阿伯嘞，来南东南西北的南横笔，好，那这里一样上去垂下来，好，粗的变细的，那这里一个框，没两周没两周我上，那正常南这里应该拉长，里面结构在里面，但是在隶书我们可以用的比较趣味一点点的，把里面的结构变成把它拉出来，当隶地。哦，当立地变成一个布置的一个结构。好，寺庙的寺，来寺庙的寺就下面的寸这边是一个变化哈、哦。好，接上去，粗的、尖的，那这边带过来，粗的、细的，压飘就好了。那这里横笔，空间了后的后啊，上去直接这里弧度出来，那挑上去就可以了。这里可冒出头，可不冒出头，好、哦、这部分。好，门字这边它一样是往上扬的哈、哦，左边的结构，然后它一样是往上扬，上去侧拉弧度上扬，那要收肩或者直接顿提都 OK。那这里稍微下来一点点，好，一样横笔，往下喝的话，呼应过来，好，下面重一点点，那里面左央再提起来就可以了。那这里还是维持一个斜面，啊，维持一个斜面。好，成，成它这个字的写法也跟邓十五的有点类似哈，它把其他结构都收起来，那拉长的把它拉长而已。好，过来挑，好撇笔，那这里中间压下来就好了。那这个地方来讲的话，正常我们是挑下来写竖笔有没有？那这边我们会变成先写横笔，再写竖。好，那再写左边，这边推出去，那这边从这里细细的过来，那这里直接下压，燕尾的部分提起来就好了。那这边来讲，因为我们正常来讲先横后竖嘛，那这边应该是一个弧钩，我应该是先写直，那因为这边横笔的关系，所以我们会变成这边完整用，这里已经断掉了，这一点断掉啊，正常它是这样子。那他把这一段把它断掉了，所以变成点，有些变横点撇写阳，哦，那我还是习惯维持纸的一个概念，大这边改掉而已，哦，这部分。好，望，望这个字不好写哈，而且写出来变它的美感比较没那么高，那这里我也带点弧度上去，好，这里撇笔，有没有发现它的笔法有点楷书的味道？好，这里下压，拉回来，那这里平撇，啊，有点楷书的味道。好，上去，那这里长头燕尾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一张，不是哦，哦，也不是，这上面一个山，下面一个华，中华民国的华。华吗？华。你在这里要插我，这里要插我，好，然后这里一样，三上去。感觉像滑，但是又不像。但是我们单独写滑不能写这样子啊，单独写，因为这个是黏的结构，哦，这是黏的结构。是碎吗？不是。好，那这里再带出来。碎碎黏黏黏在一起。好，一样，中轴线上去。那最后再来点这个点。对，因为下面是黏的结构，所以你写滑不能这么写。山山那个草字头。对，好，玉。来玉的话，一般我还是会建议中间先完成，好，中间先完成，因为这样子你们在结构上你们会比较好去掌握，比较不会偏离。好，这里压一下推，那这里弧度，这里再推出去。那这个地方竖笔过来侧撇，那这里捺笔出去，再来写下面的山就好了。好，我还是正常是这样子写过去的，正常的笔顺，但是因为这三个结构如果这样子写过去，你们常常或者是没办法写句中，那我们干脆中间先把它先写出来。好，这是另外一个运用的一个方式。那我们
最主要还是让它在写在结构那个格子的中央。好，香的部分左边是这样子，那它都会多一个普字头，啊，多一个普字头。那这边还是一样，一二，画个圣诞树，左边的圣诞树。这边搞。这边上去，好，下来写写下来推出去。那这个空间，一二三，让它等分就好了。推下来跟这里造成的第一个空间，这里的空间，这里的空间，三个当然一样，以这个高度，好，过来，下来，那这边直接等分，那这里上去乱，一二三，这里一样等分，好，那一样这里的高度弯，推回来，转折跟它差不多高哈，转折过来，那这边直接上去，这里的中间，哦，这空间，哦，把它拉下来就可以了，这里几乎带到几乎快一半了哈，几乎快一半了，好，明。来，这个字他就把它写的比较规矩一点了。那这里是微微外扩，微微外扩，拉平。好，这里一样外扩。来，我赶快哈。一般都是这里拉过来，左边连，右边不连，这边反过来，左边不连，右边连。好，这个高度过来 ，Sakiri， 转折，翘起来，往这个方向翘。好，往这个方向翘。那这里再侧压一下过来上去，那它横折这个地方，它都会比较偏向这里收推上去，再拉下再凹一点，好，会有点凹进去。那这边呼应过来，一样呼应过来就好了。好，那这边两毛两摩擦。好，再来额，这个额字你如果说没有去留意的话，会容易变成是天哦。哦，天地的天，天地的天的隶书就是这样子。天地的天。零转字的写法。哦，对，转字的写法。好，按笔拉回来。这里拉的比较平哦，那它以粗细去把这个燕尾去把它做出来。那这里直接中心压下来就好了，左侧。那这个地方拉平过来，一样，左右都会称。立体。那这里。长一点点，那额字的变化很多哈，哦，这个地方我也可以再加一个横笔，或者直接这样过去，我直接这样子过来，啊，你们也是啊，好，或者说直接好，哦，这是它的几个变化啊，不外乎就是这两个竖笔的中间的变化。啊，大概就是这个地方。好，字的部分来讲的话，右侧的台比较不好去处理啊，这边推上去，斜推上去，不会带点小弧度。好，中心小小的就好了，这里带弧度，那这里上推，带弧度，我不会带弧度上去没关系。这里右转，我等下讲这个好像是一个元宝的一个概念啊，一个元宝的概念。好，竖，竖你的竖，普字头上去一样拉回来，这里直接推，停住，好，替你直接推出去弧度，一下笔就弧度了哈，不要先指后弧，一下来就是四分之一圆了，这边就是四分之一圆，好，那中间的位置，那一样，要念做位，我念做位拢无差哈，啊，让空间了后的话，这里压出去，燕尾的部分，好，那。这里对应，哦，这里对应过来，得嘞，稍微往左一下，一点点往左，它的位置正下方往下，它的位置往下，那这两个中间，哦，这两个这里到这里的中间，微微的往右一点点就可以了，啊，这个让它有一个变化，不要都很整齐，哦，就不好看了。好，这行书的部分。